Devil， 不是你怎么绕进去的？看你看起来像个大猩猩，我刚以为你看起来像个小猩猩哎、欸，真的假的？哎、欸，有鸡耶，有鸡耶！哎、欸，快追鸡，快追啊！呱呱呱呱！百豹，百豹在干嘛？百豹在干嘛？百豹你在哪里？我变成什么了？我变成什么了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我变成这样？我看起来腰很痛。哦、你可以走快点吗？我跟你讲，不是我腰痛，不是白胖。我跟你说，人生是人生是充满希望，你不要一直垂头丧气，你把头抬起来，你把头抬起来。我只想知道，我只想知道白胖你把头抬起来。哦，对嘛，你头抬起来，你头抬起来，这样子人生才是正向。你要抬头挺胸向前看。你们站着说话不腰疼？我刚刚就叫你去抓鸡，你就不要。手上一直拿那一袋，对，我就叫你拿平底锅，你就不要，你就不听那个可以救你一命、能救你一命的东西，你不拿。平底锅嘞？平底锅在哪？厨房。刚刚不是跟你说在厨房？哦，好。自己。哎，我怎么觉得有点怪怪？你有没有觉得瑞塔？你有没有觉得？你变小只嘞？对，我怎么好像有点矮，对不对？哎，他在以后，他在附近了。我有觉得我变矮哎？哎，没有，还是因为我刚刚很高。哎，看我。哎、欸，我怎么这么矮啊？欸、对，我觉得就你变小只哎、欸。对啊，我也觉得。为什么明明就很高哎、欸？对，没办法，你哎、欸，你看一下白芳，你看一下我，白芳，你看一下。哎、欸，对啊，你变矮了、欸。我对，为什么我会？我现在看起来正常吗？欸、哪里啊？我真的找不到哎、欸，你快带我去。我现在看起来正常吗？在一楼啊。你看啦，哎、欸，他地下室，他地下室。真的、啊？快救我！我的腰又在痛了。哎、欸，阿北，阿北在一楼，阿北在一楼，不要出来，不要出来！哎，你快点去封车啦！跌倒了，等一下，等一下啦，等一下啦！哪里跌倒哪里站起来啊！奇怪，为什么我会变这么矮啊？萌萌，起站起来啊！萌萌，站起来，萌萌站起来了！我没有骗大家吧？你看这种合作游戏，我找百八，我不如自己玩。我找一个百八，然后我整个有整个两个小时都一直在救他。然后任务也没有推进，我找他来干嘛？你自己玩就你自己玩就枯燥乏味，你找我玩才有乐趣啊，才滋润啊。奇怪，我怎么觉得我好像又变矮啦、啊？你没有发现我好像变矮？那个草好像跟我现在差不多高，是这样是合理的吗？我哎、欸，我看我好清楚可以看到肌肉。肯定有事。你看，看又是。哦，谁知道他躲在厨房？你们一直叫我来厨房哦。哦，看又是。哦，风车在哪？不是，我已经快要跟鸡一样高了啦，我不能再救你了。哦，你在哪啦？可以啦，我不知道我在哪，你看到我了吗？有看到一个腰痛的人走来走去吗？这里啊，转头啦！啊，我的腰好痛，掉啊！哎、欸，天啊，我好像又变矮了哎、欸！哎、欸，不行，我脊椎不能再，我脊椎没有办法再分了。哎呦，不要一直死啦！哎、欸，要不是我，你哪能找到这个救人的道具？我你没有人死，我就不用救人啦、啊。没有人死，啊、为什么要救人？你知道只有做错事的人才会低头认错吗？你说你有没有做错事情？你看你是不是做错事情啊？你抬头啊，你抬，你抬啊！我跟你讲，做错事情的人是不可能会抬头，他是不可能可以抬头挺胸理直气壮，因为他是做错事情啦、啊。对不对？但是因为为了要边走路边道歉，他也不能土下坐，所以他必须把头弯得比90度还要低，大概差不多75度左右。快一点啦！你不是18岁吗？有18岁的老人吗？你哎、欸，你的头，你的头有一点180度了，这样是正常的吗？腰很痛，你不是应该颈椎比较痛吧？我觉得你的颈椎脖子跟看，我真的觉得我越来越矮了，怎么办？我越来越矮了耶！没有啦，你跟有哎、欸、哎、欸、看，你现在跟这、那个。你现在跟这个十字架一样高了哎、欸！干，真的干高呗！哎、欸，我们真的越来越矮哎、欸！干干、啊，我不能再救人了啦！你变成鸡哎、欸！干、啊，真的啦！哎、欸，真的变矮了！你现在跟十字架一样高了！真的，鸡已经所剩无几。我跟你讲，你就算要养鸡，你好歹也等个也是要几年。不是你这样一直消耗鸡，我干又死！干。我很认真在探索哦。哦，干，我的鸡又被吃掉。哦，干，哦哟，干又死。哦，干，我才刚抓哎、欸，没有鸡了啦。这好像要死。干死了！换我了，换我了，换我了。干，没有鸡了啦。
哦，看，我看连这一关连要怎么过都不知道，然后就死光光。哦。